这个民政府的这同心，大家午安。这边呢，这个咱的研习会充满活力，啊，人嘛足多，我嘛感觉足甘心的。这年热的天气，爱心咱也无冷气吼，啊，干那电风凉凉，啊，大家对昨日。暗就开始坐，长坐几工，啊，今日过坐到滴中阵，啊，3:10啊，啊，时间过足紧啊呢，临尾咱即期就要随来做结束，啊，我唔知影讲各位，伫即2-3天内底，有感觉讲，咱即个演习会对恁有帮助、有帮忙无？咱希望讲，经过这2-3天的研习会，咱每一个同心，拢对法律论述、法律建国这个论述啊，很有心得，拢有心得，然后有感想。咱若有了解、有心得，然后咱就产生信心嘛，咱就会信用。这个主张，不管安怎，这条路是上正确的路，因为透过诉讼、法律的诉讼，在一个三权分立的国家，美国安尼，一个先进的民主国家，伊一定爱互相尊重啊，唔是像流氓政府这款的，讲行政权独大，行政权独大，行政权超越着司法权。哦，超越到立法权，马政府用伊的一个手来主导一切，哪像讲蒋介石用伊一个手，伊来主导全台湾的一切。头先我咧讲，伊主导民进党的成立，迄本全民公敌调查局迄本书，是一个叫做白宣，白色的白，宣是王字旁，佫是文宣的宣。伊伫1999年出版的，伊讲的迄段，我简单来甲大家做报告，互大家了解，伊安怎来主导民进党的成立？大家想看卖，伫一个独裁者的这个掌权之下，会当容允伊来产生一个民进党？唔是讲伊足乐意，是因为美国阿伯讲你爱。解读这个东晋，所以美国一直个诉求，伫当时诉求，伫1984年的江南案以后开始就要求啊。但伊也未布置好势啊，等到伊布置好势，伊个伊个人拢训练好啊，然后藏入去伫这个东外，然后呢，才和遐人来讲，咱来选，咱来做东啊，嘿，要做东这个物件，伊完全拢掌握伫咧。董主席江鹏坚是伊钦点的，伊讲哎，这个人伫调查局做过咱的官，安尼这个人做董主席可以。各位，你也想看卖，这个政党一开始就已经无正常啊。所以我迄阵我就怀疑，我真怀疑呢。讲伫一个吼独裁者的身边，你要成立一个反对党，这内底是毋是有咧假，有咧骗啊？讲究竟个手腕也是非常厉害啊！伊栽培一个学者，足高位的学者，李登辉来接伊的班啊。用李登辉、甲蒋万师、甲李延初、甲宋楚瑜为主体，来维护蒋浩武的地位、太子的地位，暂时甲国民党这个大头来甲打起来。但到有一天蒋浩武若是大尾起来的时候，李登辉主任就退位啊，也是又上架又出来做总统，掌握一切。啊，咱大家很多人都无啥了解，蒋浩武25岁的时阵啦，就已经伫情报局占一个位，伫遐开始咧任命这个情报人员做啥物职务，做啥职务啊咧？对20岁到50岁啊，有25当中间啊。足侪少年的情报人员拢甲伊有关系啊！
1984年，我去巴尔的摩去一个约翰霍普金大学读书啊。无偌久，人甲我打小报告，我就收无阮太太的批，阮太太嘛收无我的批，啊，我就拄好拄好在台协会，在迄个美国迄个驻华盛顿 DC 的咱个台湾的单位啊，有一个我的学长，姓杨啊，我拄着我讲，诶、欸，老兄，我拢收无阮太太的批，啊，阮太太嘛收我的批哦，收无我的批哦，你甲调查看卖到底是安怎呢？我相信有人给他打小报告，哦，伊讲去问看卖，去问谁呢？两个派伫这个美国的这驻美代表处的，迄两个情报人员都是政法部派去。所以咱咧看政治，一定爱足了解这内幕啊。咱看政法部伫1990年的战争的时阵。郝柏村落飞机，哎、欸，那政法部落飞机对新加坡回来时，郝柏村都爱去给他迎接啊。体制上这干哈，一点也不合理啊。但是因为伊是共主啊，共主啊是太子啊，还是大权在握，掌握了情治系统，就掌握了政治系统、行政系统跟军方啊。大家爱了解这里。这第三世界的国家，就是政治落后发展的国家，拢是这个模式啊。特别是蒋介石是苏联训练出来，整个这个体系甲制度拢完全苏联式的，所以伊事情已经是脱钩啊呢。我们才伫做是讲，李登辉是空壳的。昨过就是过有人坐伫咱中心来甲我聊天，我来甲讲，1995年，伊准备要伫1996年要选总统的时呐，伊交代我一个学长姓陈的，我拄好过顿工，我去找迄个陈老师，哦，伊讲你来个足拄好呢，我有啥物代志哦？因为我昨昏才甲老师见面，李老师见面呢，哎呦交代呢，伊交代两点，第一点。伊明年一定要参加总统民选，1996年。另外第一点，伊讲吼，你爱教我的学生，哦，有所有我的学生讲，特别蔡志贤爱甲讲清楚，我吼、哦，老师吼、哦、是空壳的啊。啊，足侪人我足侪乡亲，我你等我做总统时，大家拢哦足甲捧的，讲我不得了啊！这蔡志贤哦，哇，点去做官？因为李登辉是伊老师哦，你和李登辉做客件啥呢？哦，我那真卡，我所以你若落车头，伫阮几岁车头问讲，蔡志贤迄个人你捌无？大家嘛捌我。啊，有人去找我，讲找无路，找来找，啊，无来问一下讲，问第一个讲，蔡志贤大家都认识他，因到倒来倒，因到倒啊，我甲你讲，你就知影安尼去啊。我那亲戚讲，哦，你有够香呢。哦，问一个人就讲，我阮是最上有名的，大家拢想我要做官，我唔捌安尼想过，因为啥？伊是家臣呐、啊，伊是家臣尔，伊是蒋氏家臣呐、啊，蒋家的家臣呐、啊，伊无权力用人啊，我足了解啊。当然无权力用人，表示啥？无权力改变这个现状，所以我一直甲鼓励讲。你都要提出革命精神来，你才有法度甲变倒，你才有法度改变现状啊！就是迄块阵就已经安尼主张啊啦，哦，所以那个看讲，李登辉伫迄个氛围内底无法度改革，阿扁也是同款无法度改革，最后代表台湾人咧掌握迄个流亡政权的时，变作家己变作受害者啦。安尼，李登辉伫政治这个故事内底啊，变成一世英名，全变无去，迄是非常非常可惜啊！哦，人伊嘛佫加讲一句哦，老师是无半项哦，空落落，上下手空落落，无权力个哦。啊，所以我每一个学生拢爱100%忠诚支持我，袂使要求一官半职，我甲迄、那个。我的学长讲，我讲，我能叫陈老师，因为台大教授，
我说陈老师，我就了解，我就了解，免伊烦恼，我也不给业主一官半职。所以大家看清楚，在那个体制之下，咱台湾人是被统治者，哦，被统治者，哦，就是被殖民者啊。所以咱忍耐到已经六十几冬啊啦，实在是有影忍无可忍啊。哦，啊，然后时间也到啊，时机也到啊，甲变革心也到啊，所以咱大家一定要加起劲，坚定咱的意志，健壮咱的体魄，甲伊奋斗到底，安尼好不？好，多谢各位。今日，李正，今日。哦，咱即摆就来楼骹，要来这个翕咱的结业照啊！啊，椅啊，咱的椅啊，哈，告示的椅啊，拿到桌子上面，不是，把它拿起。